秋千呢，实在是太 fashion 了。真的，我真的觉得很 fashion， 但是你有没有看过更 fashion 的？更 fashion 的，想知道是谁吗？想，就是那个把右手放后脑，把左手放在裤裆的那个 Michael Jackson 啊，现在在国外开演唱会哎！哇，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搭飞机去看呢？好啊，搭飞机看一下啊！搭飞机。这飞机怎么这样啊？飞机怎么倒过来了？我们在倒立耶！欢迎下一组二小所带来的表演 ，Michael Jackson 在飞机上倒立。各位观众，我是主播。接下来这则新闻是，在台湾嘉义中正大学举办为期6天的中正大学机械营。真的很不好意思。我知道，好，知道，好。为您插播一则新闻。就在刚刚10分钟，一架由台湾嘉义飞往台湾嘉义，一架国际航空公司101号班次飞机，由台湾嘉义飞往台湾嘉义，坠落在台湾嘉义。以下是我们的最新报道。各位观众，晚安，我是记者。就在刚刚10分钟，一架飞机坠落在台湾嘉义，可以看到整个飞机残破不堪。真的。目前已知机上乘客全数罹难。以下是我们用最新模拟技术模拟出来的整个画面，请看 VCR。各位乘客您好，我是空姐小富子。机械航空101号班次即将起飞了，请各位乘客尽快登机。这位乘客，你怎么回事？不可以调戏空姐。我没有调戏空姐啊。还有，你手上那根大型垃圾不可以带到飞机里哦。这个是我的金箍棒，我是孙悟空，为什么不能带金箍棒呢？我说是垃圾就是垃圾。既然你那么凶，好吧，那我换一只小只一点的，这样总可以了吧？好吧，你上去吧。蜘蛛人。这位乘客，飞机上不可以乱喷湿湿黏黏的东西，你不知道吗？会弄脏环境的。好香哦！好吧，你上去吧。敌人！这位乘客，飞机上不可以喧哗。飞机上不可以喧哗。怎么这么没礼貌，乘客？大家好，我是本班机的列车，我是本班航空飞机的机长，我负责开这10架飞机，所以我是里头最大的。
请不要在飞机上闹事，飞机即将起飞，请系上安全带，跌倒就算了。这台纸飞机什么东西都没有，这种蚊子最多啊！太不知道拿我的来射蚊子了。哎，这做什么东西啊？拿过来看一下好了。B 雾社事件，飞机只有我。机长，为什么射到机长了？太可怕了！这让飞机谁来开呢？在机长被拉走后，飞机忽然出现一阵乱流。我受不了了！今天想说不要搭我的筋斗云来搭搭看这台飞机，有什么破飞机啊！我受不了了，我要走了。这是什么？上飞机还要带那么小个的金箍棒，我要它干嘛？筋斗云！哇！孙悟空到筋斗云了，我蜘蛛人不是还有蜘蛛丝可以用吗？我跳！天真啊！最后啊！其实蜘蛛人不会飞。在蜘蛛人与机长跳下飞机后，飞机遇到了最大的乱流，呈现180度翻转。哇！这个是天花板，不对，地板。哦！发生什么事了？什么？我居然在岛里！真是太强了，杰克！我跟你说，你们不要以为 Michael Jackson 只会月球漫步。我跟你说，嘿嘿，我还会倒立游泳。跟你讲，倒立说只是毕生的心愿。哦，我倒立完真是死而无憾呐！请各位观众跟我一起为Michael Jackson 的死默哀1分钟。好，1分钟到了。还没1分钟到了。还没啊！这记者怎么回事？都1个小时了。好，以上是由第2小队编辑播报，请谢谢各位观众，请下次再续收看。哇